亲爱的弟兄姊妹们、朋友们，大家好，大家平安。再一次欢迎大家回到每逢周二的恩典之声，让我们有机会一同来收看，一同来收听恩典之声向我们每一个人所呈现的节目。那弟兄姊妹们，今天我要跟大家分享的这个话题呢，就是上帝是我们每一个人真正的安全所在。我相信我们每一个人都有我们的困难，遇到艰难的日子，但是请大家记得，圣经里面告诉我们说，神就是我们的避难所。若是神是我们人生的一个避风港湾的话，那么弟兄姊妹们，再大的灾难我们也不用惧怕。为什么呢？因为它是我们的避风港。若是没有避风港的话，就是小小的问题都会成为一个大的灾难。所以我们求主帮助我们，在我们还没有一同聆听分享之前呢，我邀请大家，我们用一首诗歌来敬拜我们的神，就是耶和华的膀臂，他环绕我，天天环绕我，扶持我。那么他的帮助临到我的身上，就是有患难临到我的面前的话，那么弟兄姊妹们，我们还是不用再害怕，因为他与我们同在，他的话是我们的亮光，他也帮助我们，扶持我们，拯救我们。我们用这一首诗歌来敬拜我们的神，预备好我们的心。我已祷告来到你跟前，我要寻求你，我要站在破口之中，在那里我寻求你。每一次我祷告，我要同你的手，祷告做的事，我的手不能做。每一次我祷告，大山被挪移，道路被不平，是列国归向你。主，我是软弱及无助，你却是我的力量。因你亲切地说引导我，那就是我的笛声。每一次我祷告，我要跟你的手，祷告做的事，我的手不能做。每一次我祷告，大山被挪移，道路被不平，是列国归向你。弟兄姊妹们，上个周二我们有谈到什么呢？我们有谈到有一些人，他的安全感是建立在哪里？是建立在事物的上面，就是看得见的事跟物这一方面。例如呢，金钱，它指那个人的成就感，或者是整个人生的那个结果。以后呢，我们也看我们所处的那个环境等等。那么弟兄姊妹们，要有这些内心才觉得有平安的这些的人，就是当他拥有了这一些以后，他看见了，他握在他的手中的时候，他的内心才会感觉到有那个安全感。那弟兄姊妹们，有些人的安全感呢，是建立在哪里？建立在别人的身上。例如爸爸的认同，朋友的认同，或者太太的认同，丈夫的认同，孩子的表现等等。若是他们认同我，孩子们的表现非常好，非常满意，那么弟兄姊妹们，我们就会感觉到我们有那种安全感，要得到别人的认同才觉得有安全感，或者有那个平安。那有些人的安全感呢，是建立在哪里？建立在自己的身上。我的理想，今天我的成就是符合
我自己的理想，我所定下的标准，得到自己的认可，才觉得有平安或者有这个安全感。弟兄姊妹们，这些的事物，每一个人都不是永恒不变、完全可靠的，你说对吗？甚至于我们自己的标准也可能过紧或者过松，不能够成为一个绝对的标准的。所以有一些人因为达不到标准，他就感觉到很气馁，感觉到很消沉，甚至有一些人想不开，他的精神崩溃。那弟兄姊妹们，我们基督徒呢，要学习圣经的话语，把我们的盼望，把我们的依靠，把我们的安全感建立在谁的身上呢？建立在这一位永远不改变、永恒的神身上，才能真正带来我们内心的那个真正的平安。因为上帝才是我们真正安全的所在，就好像我前面所提的，若是神是我们的避风港湾，那么再大的灾难、再大的风浪、再大的风暴，我们也不用担心，因为我们躲在避风港湾里边，我们就有绝对的安全。弟兄姊妹们，多年前有位基督徒，他来找我做辅导。他本来是在生意上有很好成就的一个商人，但最近突然间他遇到很大很大的困难，是突然间发生，或者是累积起来，今天他面对这个困难。那弟兄姊妹们，他的公司面对很大的亏损，他完全没有办法去应对这种的局面。从此以后呢，他常常来教会做祷告，参加教会的祷告会，以前没有来过，现在他常常来。他也请我们牧者或者教牧为他祷告，他也分享他的困难。而且呢，他也很无助的对我说，他说他只求神能带领他度过这个难关。坦白说，我们也帮不了他，真的，我们不知道怎么样来帮助他，我们只能够什么呢？以祷告来支持他，来扶持他。我们帮不了什么忙，我们只能够用祷告来安慰他、鼓励他、支持他，让他更加有信心来依靠神。弟兄姊妹们，但是那个永恒可靠的上帝，实在他的帮助、他的临在、他的恩典，实在是超过我们每一个人可以想象的。祷告了几个月过后，我也一直把他的困难放在我自己的私人祷告的里边。想不到有一天，他跑来告诉我，他说：牧师啊，有人愿意投资帮助我的公司渡过难关。你说奇妙不奇妙啊？当然是奇妙，这不是偶然，这不是巧合，这是用信心向神表达依靠和投靠的时候，弟兄姊妹们，神的帮助就很实在的临在他的生命里边。哈利路亚！上帝听了我们每一个人的祷告。弟兄姊妹们，这个世界不是人在控制，也不是那一个政府在控制，也不是我们自己有办法控制的。你知道吗？这个世界是上帝在掌管，是上帝掌管这个世界整个人类的历史。我们今天所认识的神，所敬畏的上帝，他是那又真，他是那真正永恒可靠的神。我们依靠他，才可能得到真正的平安和真正我们所要的那个安全感。因此，当我们面对困难的时候，我们不用害怕，不是因为我们国家的政府多可靠，也不是因为我们的财富成就多可靠多，而是因为我们是天国的子民，是上帝的儿女，我们的神是最可靠的。更何况上帝应许我们说，
他爱世间属他的人，就爱他们到底耶。所以弟兄姊妹们，换句话说，神才是我们在困难中最为可靠的所在。弟兄姊妹们，我们再来看上帝的话语，就是提摩太前书第6章18到19节，圣经这样说：又要嘱咐他们行善，在好事上富足，甘心施舍，乐意分享，为自己积存财富，而为将来打美好的根基，好使他们能把握那真正的生命。弟兄姊妹们，原文的意思是强调什么呢？是强调在善事好事上要富足，这是神教导我们的。刚才我们所读的那两节经文呢，也是提醒我们要在善事上，要在好事上富足。弟兄姊妹们，因此圣经在告诉我们，我们在哪里富足，就应当善用这一些的富足，去做许多善良美好的事情。弟兄姊妹们，若是我们自己富足，但是我们不懂得去分享，做一些我们该做的，去帮助一些那些需要帮助的人的话，那我们的富足就不算是真正的富足。所以圣经所强调的就是我们要在善事上富足，不是单单在金钱上、知识上、经验上，也要把它分享出来。分享出来的那个行动就是行善事。如果我们在金钱上富足，我们可以慷慨的去分享金钱，对不对？在有需要的地方帮助那些有需要的人，让他们能够体会得到，他们本来很忧愁变成很欢喜很开心，这是很叫我们喜乐的一件事。那弟兄姊妹们，例如我们知道有许多教会都有在做什么社会关怀的那个工作，例如孤儿院的工作、老人院的工作，就是将自己有的分享给那些有需要的人和那些有需要的机构。那弟兄姊妹们，若我们在知识上富足的话呢，我们可以慷慨的去分享我们的知识、我们的经验、我们的体会、我们的人生。弟兄姊妹们，若我们在时间上有富足的话呢，我们就可以拿这一些的时间，或者分开一些的时间来侍奉我们的神，侍奉教会，侍奉家庭，侍奉每一位的弟兄姊妹们。这个是在时间上我们可以经历富足的一个生活体验。换句话说，真正的富足不是自私，真正的富足不是自私，自己享受就够了，或者自我享受的富足。弟兄姊妹们，不是真正的富足。真正的富足呢，是分享出去，我们才感觉到我们的人生真的非常的富足，不但自己享受得到，也可以分享给其他的人。很多的富足都会，很多的这个富足都会消失，都会过去，你说对吗？今天你富足，可能再过一段的时间你没了。所以很多时候富足的人，有一天这个富足都会消失掉，都会过去的。但在上帝的里面，若是我们能够将神给我们的富足去分享出去，去做善事，去帮助更多的人的话，那这种分享的富足就是永恒的富足。因为上帝他会使用，神自己会坚定这些的事情的那个效果，永远长存的效果。亲爱的弟兄姊妹们，这也是在磨练和建造我们的生命，让我们的生命能够长大成熟，让我们的生命能够懂得怎么样健康的成长。弟兄姊妹们，有的时候我们以为我们在帮助别人，是不是这样想啊？我们以为当我们分享出去的时候，我们在帮助别人，其实想不到，你知道吗？想不到得到益处的会是我们自己耶。当我们去分享出去的时候，得到益处的是我们自己。当我们的
有这个行善的行动，看见那个被帮助的人，他非常的欢喜，他的困难解决，他很开心。弟兄姊妹们，得到真正的喜乐就是我们自己耶，不是单单他哦，我们也经历过这种的喜乐。所以弟兄姊妹们，求神帮助我们，让我们真的能够活出照着神的样式，神话语的教导，活出这种的生命来荣耀神的名。当然我们需要有金钱，当然我们需要有成就，但是当我们有了成就，有了金钱，我们富足了以后，若是我们不懂得去分享的话，那我可以这样说，我们的生命不健康。我用一个很简单的例子，就是我们每一天吃3餐，早餐、中餐跟晚餐，一天吃3餐，第二天又吃3餐，第3天又吃3餐，吃了3天以后，已经差不多有9餐呢。但是我们没有一直排泄，我们早上没有把它排出来的话，我请问大家，你的生命健康吗？你的身体健康吗？吃进去，但是没有排泄出去，那不健康哎。今天我们的生命蒙神赐福，蒙神拯救，我们也经历神给我们，虽然我们不是大富大贵的人，但是比上我们不足，比下我们有余。当我们看见下面有许多人有需要的时候，弟兄姊妹们，你愿意吗？在这个善事上，在这个好事上去分享，让你也在善事跟好事上经历神应许给我们的富足吗？我们用一首诗歌来回应神自己的话语，同时以回应了以后呢，我们就要做一个祷告的服事，就是这首诗歌就是脚步，每一个脚步，弟兄姊妹们，每一个脚步，每一个步伐都有神的祝福，神的恩典随着我们，我们不用担心分享出去以后我们就少了一点点，不是，圣经说施比受更为有福。所以我们用这首诗歌来回应神自己的话语。当我们唱完这首诗歌以后呢，我们就一起祷告，我也有祷告的服事。是
到永远。主你爱。感谢神，透过这首诗歌提醒了我们。现在呢，有一段的时间，我们可以用来祷告的服事。弟兄姊妹们，若是过去你没有这种观念，不要紧。今天你透过这个恩典之声所呈现的节目，所给予你的教导，提醒了你，你愿意重新跟进、重新更新你的生活模式，要懂得怎么样去分享。你可以靠着主的恩典祷告，主啊，很有智慧的来分享你所有的给那些有需要的人。弟兄姊妹们，今天的社会啊，是越来越少雪中送炭的人，越来越多锦上添花的人。锦上添花人家不会感受得到，但是雪中送炭呢，能够让人一生难忘。所以求主帮助我们，使用我们。若是你愿意立志向神立志的话，我们一起低头，我们祷告。你可以举起你的右手，表达你愿意立志。你跟我一起低头，我们祷告。亲爱的天父，我们感谢你，透过今天您的话语的教导，提醒我们有了许多神你自己的恩典，在我们的家庭，在我们的事业，在我们的人生的当中，我们有了足够的金钱，我们有了成就，我们也有了知识，有了人生的经验，我们也有了很多很多神你所给我们的。主啊，我们今天总算明白，你要我们懂得怎么样在好事上、善事上我们富足。所以我们不单单金钱上富足，我们也在善事上富足。所以求你帮助我们，提醒我们，让我们有的，我们愿意靠着主的恩典，把我们所有的去分享给那些有需要的人，有需要的一些机构，有需要的家庭。主啊，求你特别的赐福，使用我们的人生，也使用我们的生命，能够彰显展现出上帝的爱。虽然我们说上帝爱世人，人不能看见，但是人不能够明白，但是他们可以感受得到，透过我们爱的服事，他们可以见证得到，透过我们爱的服事。所以求主使用我们每一个人，听我们的祷告，奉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们。弟兄姊妹们，上帝赐福给你们。我们下周二，我们在恩典之声再见。